青雨，覆水难收。你跟我的一切已经过去了，不会再回来了。彩青，你怎么能这么对三少爷？你知道他为你吃了多少苦，遭了多少罪吗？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住口，阿莲！别说了，阿莲。彩青，既然你已经做出了选择，那我就祝你幸福吧。对不起了，二位，打扰你们了，告辞。不送。青雨。三少爷，三少爷，你别吓我！三少爷，三少爷，三少爷！彩青啊，事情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想开点吧。少林对你是真心的，以后你就安心留在方家。我已经想通了。我和少林都会好好对你的。我知道了，姐姐。你不用为我担心了，你的伤刚好，快点回去休息，不要管我了。好吧，你也早点歇着吧。嗯。青雨，对不起，你忘了我吧。等你平安离开了省城，我就和方少林同归于尽，了结这段孽缘。哎呀，他怎么比昨天更严重啊？那药他没有吃吗？他吃不下，一吃就吐。从昨天到现在，他一口水都没有喝过。哎呀，那可就糟了。怎么了？啊？我看，再好的医术，这病人吃不下药，那也没有办法。哎，他有没有哭过，或者用其他的方式发泄他内心的痛苦啊？没有啊，他一醒过来就一直沉默，什么话都不肯说，多数时候就是像现在这样昏睡着。他这是忧伤过度，他已经没有了求生的意念。什么？这俗话说呀，心病还需心药医，灵丹难治断肠人呐。如果他不配合治疗，一味郁结在心，那就非常危险了。他现在身体那么虚弱，再这样下去，只怕是撑不了2天了。三少爷，你可千万不能死啊！你要是就这么死在外面了，我可怎么向老爷夫人交代啊？三少爷，三少爷，你醒醒啊！三少爷，阿莲，别哭。我若是死了，别告诉我爹和我娘，更不要让彩青知道。随便找个地方，悄悄把我埋了就是了。彩青，你的情绪总算好起来了。
人总不能活在过去，得往前看，对不对？我就欣赏你这种个性。青雨怎么样了？还想娶心怡吗？心怡昨天追着他出去了，到现在还没有回来。我想他们两个应该一直都在一起。希望青雨能早点想清楚，也好把娶心怡的事定下来。那样当然最好。不过如果他反悔不娶心怡的话，我也不会再逼他。我娘那边我会想办法。是啊，我也不愿意再想他了。等他们的事情定下来，你告诉我一声，我也好踏踏实实的办咱俩的事啊。我盼着那一天。心怡，你怎么连门也不敲，这么没规矩？彩青，人家都说衣不如新，人不如故啊。可是没想到，你却是衣不如故，人不如新呢。心怡，彩青是你未来的嫂子，你怎么这么跟她说话？好了，少林，别生气啊。啊，你先出去吧，我和心怡好好聊聊。不管怎么说，她还是我未来的小姑子。你也不希望我们俩把关系闹僵了吧？彩青，你放心，有我在这儿，我绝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我知道了。心怡，青雨她怎么样了？你还知道关心他呀？那当然了，毕竟我们曾经有过一段感情，我也希望她能过得好啊。好啊，跟我走吧。哎，你要带我去哪儿啊？去见青雨啊。我不想再见她了。你现在不去，好啊，那你再也别见他了，因为你再也见不到他。出来，可是没想到，路上又遇到了劫匪，把他身上所有的钱都抢光了。没办法，他只能露宿荒郊，每天就靠吃2个馒头续命。好不容易经历千辛万苦才来到省城，可他的病也越来越严重，而且他还没有钱去治病。你知不知道？昨天他一离开方府，就吐血晕倒了。他现在怎么样了？他什么都不肯说，不吃药，不喝水，他就只是抱着你给他做的那件衣服，静静地躺在床上等死。
郎中跟我说，他说他忧伤过度，已经没有了求生的意念。彩青，我求求你了，怎么着你都去看看他吧。你跟他说几句话，暖暖他的心，让他挺过这段时间。就算你已经不爱他了，可是你不会忍心看着他等死吗？可是方少林是不会让我出府的。没事的，彩青，只要你愿意救他，我来想办法。心怡，你让我再好好的想想。就算我现在去见他，我救了他的命，可我还是会害了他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他现在不吃饭不喝水也不吃药，再这么下去，他就撑不了2天了。我自有办法。三少爷，心怡小姐来了，快起来！三少爷，快起来！来，三少爷，青雨，你都很多天没有吃东西了，来，喝点汤，来，喝一口。怎么，你尝出来了？这个可是彩青亲手给你煲的养肺汤。她说啊，她知道你病成这个样子，很心疼。而且那一天，她跟你说的那番话，也是有说不出的苦衷的。所以呢，她要你好好吃东西，好好吃药，先把身体养好再说。来，彩青，真觉得过意不去，以后就煲这个汤给我喝就行了。萧青雨，今天我就当着少林的面把话说清楚。自从你写下协议书的那一刻开始，我们俩就再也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我知道这些不是你的真心话，请你相信我，你不用为了我的安危说这些违心的话。彩青，你怎么能这么对青雨呢？他为你承受了多大的压力和痛苦，你这么说他，你知道这样会对他造成多大的伤害？我知道，心怡已经告诉我了。我真的是逼不得已啊！我总不能眼睁睁地看着青雨就死在方少林的手上吧？也许我真是个不祥之人。谁要是爱上我，谁就会遭殃。与其让青雨就这么众叛亲离为我去死，那还不如让他娶了心怡，平平安安的过一生。哎呀，彩青啊，我不得不说说你啊，你总是一厢情愿的去牺牲自己。我知道你是为对方好，可是你有顾及对方的感受吗？啊？之前我们在一起，你也是这样，所以我们才阴差阳错的走到今天这个地步。我相信青雨宁愿死在方少林手上，他也不会想跟你分开的。如果你们是真心相爱的话，你们就应该彼此接受对方，不管什么后果，你们一定要携手一起面对。彩青，
之前我们已经错过，你千万不要再错过青羽了。那我现在该怎么办呢？我真的好想马上就见到他，我怕以后再也见不到他了。不用担心，我们先去找姐姐商量商量，好吗？好。彩青啊，我知道你现在宁死也要和青羽在一起，可你改变主意，千万不要让少林察觉了，要不然的话，他什么都会做出来的。我知道，我不会让他起疑心的。可是现在青羽病得那么重，我一定要想办法见见他，让他养好身体，我们好一起逃走啊！这样，明天是我生日，我会尽量拖住少林。流年，你陪彩青去见青羽，不过你们早去早回，不要让少林起了疑心。好，我明白。流年，你大老远的来探一次亲也不容易，就在这儿多住几天吧。今天正好是你姐姐过生日，我呢中午包下了醉仙楼，咱们就在醉仙楼为你姐姐过生日，同时也为你接风了。谢谢夫人，您太客气了。娘啊，流年都有女儿了，我没能为少林生下一男半女，所以我想和少林去南山寺给送子观音上香。好啊，我也早就想抱孙子了。少林，待会儿你就陪流云去趟南山寺，心要诚点儿，争取明年给娘生一个大胖小子。我知道。娘，那我也陪彩青和流年到街上走走，带他们去看一看我们省城的风土人情。等到了中午，我们再到聚仙楼和你们会合，好不好？是啊，你也该尽尽地主之谊，好好陪陪流年和彩青。那我叫志强带上2个保镖，陪着你们2个一起去吧。好啊，只是不要跟我们跟得太近，不要妨碍我们就好了。哎，风车啊！哎，姑娘要风车吗？这几个保镖很难甩到，怎么办啊？来看一看啊，风车，要风车吗？我有办法。志强，哎，二小姐，有什么吩咐？我呢，想带他们2个进去挑几幅字画，你们呢就在这里等着。是，二小姐。走吧。老板。哟，心怡小姐，今天又来挑什么字画？这东西不错。我今天来不是挑字画，是有点私人的事情要麻烦你。要不但是不想让我那2个保镖知道。我想借你的后门过个路，我们1个小时之后回来，你帮我遮掩一下。啊，这容易。哎，心怡小姐跟我来。走吧。走吧。少爷，你喝点吧，少爷。来，喝点药吧。我不是在做梦。你不是在做梦，
青羽，我对不起你。彩青，我知道你那天说的那些话，就跟我写那份协议书一样，都是逼不得已，对不对？青羽，我好害怕。我亲眼看见方少林杀人，手一抬，2条人命就没了。我知道，你是怕他这样来对付我，所以你逼不得已才说那些伤害我的话，对吗，彩青？青羽，方少林他杀人，比碾死一只蚂蚁还容易。我要你活着，我宁愿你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，我宁愿我自己去死，我也要你活着。本来我打算，不管你还娶不娶心怡，只要你一离开省城，我就和那个方少林同归于尽，帮你永除后患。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你想一想，就算我回到了京城，听到了你跟方少林同归于尽的消息，我还不知道你是为了我吗？你再想一想，假如你真的死了，我怎么可能一个人独活在这个世上？彩青，如果我们之间的爱真的需要用死来证明，我是个男人，我一定要死在你的前面。不要，我不要你死在我前面，要死我们一块儿死。你要是死在我前面，我永远都不会原谅你的。好，彩青，我们不会死，我们都要好好的活着，我们一定要好好的活着，不管有多难，一定要活着。少林，少林！啊！我让你陪我去给送子观音上香，你这么不诚心，菩萨一定会怪罪的。我下回再多上几炷香。今天是你生日，我们回去和流年、彩青他们会合，一起给你庆祝生日吧。少爷，少爷，二小姐他们呢？二小姐他们一直在东门书画斋里看画呢。你快带我去。夫人，云妹，小姐，云妹，你怎么了？我的脚扭了。让我看看。我们还是商量一下，怎么才能够让你们逃出去吧。我大哥的性子我了解，从小到大，他只要想得到的东西，他一定会得到的。如果有人跟他抢，他一定会不择手段的去报复他。而且他生性多疑，又有很强的戒备心，所以你们两个想要顺利的逃走，必须要先打消我哥的戒备心。那天啊，彩青对青云那么绝情，其实并不是没有好处。那我们现在就一定要让我大哥认为，他们两个已经一刀两断了，不可能再复合了。可是要打消方少林的戒备心，除非让彩青真的嫁给他。其实呢，我还有一个好主意，有着让彩青嫁给大哥异曲同工的好处，保证大哥不会再起疑心了。只是不知道青羽会不会同意呢？心怡，有什么主意你就说出来吧，大家商量商量。你到我家，当着大哥跟我娘的面向我求亲，然后再选一个吉日，办一个定亲仪式。
当晚呢，我们就在醉仙楼设一个定心宴。那天晚上，我大哥肯定会带着彩青去参加的。我们就想一个好办法，把大哥灌趴下。那宴会结束呢，你就可以带他跑了，一定没有问题的。这可不行，不能为了我和彩青的幸福，就把你一个姑娘家的清白名声给搭上。你怎么那么迂腐啊？皇帝的女儿不愁嫁，难道我定过亲就嫁不出去了吗？可是，别可是了，你说过的，我是一个好姑娘，好姑娘还怕没人要啊？其实这是一个好办法。方少林他怎么也想不到妹妹呢会这么做，更想不到心仪会如此大度地帮自己的情敌。心仪，本来就是我辜负了你，可你现在却为了我做了这么多，我真不知道该对你说什么。那就什么都别说了。你说过的，感情是不能用强权来维持的，一定要两情相悦。一厢情愿的是不会幸福的。你心里爱的是彩青，即使你愿意娶我，我都不会嫁给你的。因为对于我来说，我不能做你最想要的那个人。我最大的快乐，就是要帮你找到你最想要的那个人。心怡，你对我们两个的恩情，我们这一辈子都报答不了啊！你千万别这么说了，我方心怡不是一个婆婆妈妈的人。当然了，青雨救过我一条命，我还你们一段情，算是扯平了吧。哎，姑娘，来点布吧，这可是上等的。这个颜色好看，这花布多好啊！特别好。这个没有上等的。二小姐他们呢？哦，还在内室赏画呢。哟，方少爷，大驾光临呐！我妹妹在哪里？啊，在里边赏画呢。哎，方少爷，方少爷！哎，姐夫，大哥，你怎么也来啦？没怎么，我陪你大嫂上完香，一看时间还早，就赶着来跟你们会合。想和我们一起去醉仙楼。好行。哎，少林，这都过了1个多月了，青雨怎么到现在还没有来提亲？是不是萧老爷的病到现在还没有好啊？娘，你放心，我已经打发人去问了，应该很快就有消息回来。夫人，萧家三少爷来了。哦，哎呀，这真是说曹操，曹操就到了。少林啊，快到门口去接一下吧。怎么样，萧青雨？这些天，我一直长卧在病榻之上，险些没了性命。在弥留之际，我悟出了一个道理：这人世间所谓的情、爱，面对生死，简直是不堪一击。我真没了性命，便什么都是泡影。方少陵，我正式放弃彩青了。可我现在的样子，除了回到京城，已经无处可去。但如果我不娶心仪过门，我怕我爹真的不会再让我进萧家。青雨，你总算是想明白了。彩青对我的伤害，让我明白了受到一个人的伤害有多重。彩青伤了我，我不能再伤心仪。如果这些天没有她的悉心照顾，我真的挺不过来。方少陵，我希望你不计前嫌，给我一个机会，能让我
照顾心怡一辈子。青雨，你能这样想，真是皆大欢喜啊！我和彩青也可以放心了。走吧，跟我来。然后等你们回到了京城，再按京城的规矩办一场婚礼。娘，其实我跟青雨刚认识没有多长时间，我只是想多了解了解，考察考察他。要我看呢，还是先定亲好了。等过上1年半载，我这心里踏实了，我们再成亲也不迟啊。啊，青雨，那你的意思呢？婚姻大事确实不能儿戏，我愿意接受心仪的考验。心怡，你不是急着想嫁人吗？怎么现在人上门了，你又自己改主意了？大哥，我们2个的这门亲事可是你一手促成的，可是谁又想得到之前又会出一些小小的状况呢？你总要给我些时间缓一缓吧。要是这么急着就嫁了，出了什么状况，如果不满意的话怎么办呢？我后悔的来不及啊。也好，就按你的意思，还是先定亲吧。哎，我说你们2个今天是怎么了？在打什么哑谜呀？青雨的脸色不太好，我担心她还有什么治不好的旧疾。心怡，你在说些什么？这青雨只是身上还有伤嘛，调养几天不就好了吗？年纪轻轻的，能有什么治不好的旧疾？娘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心怡一向任性，也不顾青雨面子上过不过得去。青雨，你可别介意，我这个女儿啊，从小让我给惯坏了，任性得很。夫人，我不会的，您放心。她一向快人快语。再说，这本是我的错，一路上不小心受了外伤，又染了风寒，所以现在才会脸色欠佳。但我相信调养数日，这误会自然就会消除。真是个大度的孩子。那这样吧，先给你们定亲，你们看看选个什么日子啊？我看定亲就放在5天以后吧。你也太急了吧，这定亲也是件大事情。再说了，你还有那么多亲朋好友要通知，这5天的时间哪来得及准备呀？怎么就来不及啊，娘？反正定亲又不是成亲，用不着那么繁琐啊。要我说啊，白天呢就在家里搞一个定亲仪式，晚上就在醉仙楼设一个定亲宴就好了。娘，快点也好，趁着流年也在府上探亲，大家好一块热闹热闹。今天你们兄妹俩这是怎么了？心仪不急着成亲，却急着定亲。你这当哥哥的，又是一副恨不得把妹妹嫁出去的样子。有什么好奇怪的？
心仪其实对青羽一见倾心，只不过之前呢有点小误会，现在不想马上出嫁，但是呢心里又舍不得青羽。我这个做哥哥的看穿了他的心事，想帮助他尽快达成心愿罢了。还是大哥最了解这个妹妹了。心仪和青羽就要定亲了，你可以放心了吧？嗯。怎么？还舍不得？舍不得又能怎么样？都到了现在这样的状况了，我也只能祝福他们。其实你对青羽所说的，也正是我想对你说的。你和流年青羽只不过是有缘无分，我才是你最好的归宿。我希望你能像当初对流年一样的对青羽，将你的爱情转化为亲情，一心一意的跟我在一起。我尽量吧。有你这句尽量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上次你逃走之后，你爹就气病了，他怕你去找彩青，方少林会对你不利。这不，病还没完全好呢，就赶过来了。可是，一到省城啊，他发现你已向心仪求婚了，他特别高兴，以为你想通了，这不，带着聘礼啊就过来了。这下糟了！哎，我和彩青如果真的逃走，那你哥一定会以我爹为人质，来逼迫我回来的。是啊，你爹这个时候来特别不合适。把我们的计划都给打乱了。青羽，我想，等我哥酒醒以后，他发现你和彩青都不见了，他肯定知道自己上当了。在这个时候，他很有可能会利用你爹来威胁你。但是，有我跟我娘在，他还不敢来明的，那他一定是来暗的了。所以，我们一定要想一个办法。根本就不给他下手的机会。哎，我倒有个主意。我想到时候呢，让你爹跟我一块儿回青城，我从早到晚都跟他在一起待着。再怎么说，我也是方少林的小舅子，他也不敢乱来。也只好如此了。亲家，你来的正是时候。正好赶上明天青羽和心仪定亲的仪式。我也是听说青羽遇上了劫匪，担心他出意外，所以病一好就赶过来了。还好，总算有惊无险。是啊，青羽来的时候伤势还未痊愈，不过经过这几天的调养，应该是没有什么大碍了。有劳夫人费心。爹，青羽，方夫人来了，坐吧。青羽，你还好啊？你吓死爹了。爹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害你为我担心了。算了，事情都过去了，现在你没事就好了。
事之后，我们结伴同行，一起回青城。正好我有笔生意想跟您谈谈，您意下如何？好，我们路上慢慢谈。